杨幂长相挺美，是不少粉丝心目中的女神。图发是自微博杨幂，艺人们素有空中飞人之称，常为了工作必须全世界各地四处奔波，就经常有粉丝会在机场接机一睹明星风采，更有些幸运的人甚至会和偶像搭到同班飞机。近日就有一名网友 PO 出在飞机上偶遇杨幂的照片，让网友直呼羡慕。有一名网友14日在微博 PO 文，兴奋地说，坐飞机偶遇杨幂姐姐，不好意思打扰要签名，并拍下坐在隔壁排座位的杨幂。只见她完全素颜，也没有做